2月4日，北京冬奥会开幕之日，中国新闻网联合全球百家华文媒体推出的冬奥24小时全球直播中，通过3个少年的剪影，让大家认识到冰雪种子的独特魔力。15岁速滑男孩任星辰，9岁接触短道速滑，6年冰上训练。任星辰已在中国青少年 U 系列滑冰比赛中2次夺冠。任星辰谈起自己的冰雪起源，要感谢自己的父亲。在我很小的时候，我就接触到了滑冰这个运动。因为我的父亲是从事冰雪相关的运动，很小就在冰场上玩。因为小时候我的身体很不好，父亲想要带着我强身健体。然后呢，长大一些，身体锻炼的健康一点啊，我就开始练习短道速滑这个项目。一练也将近有6年了，特别喜欢这个项目，一直走到了现在。近年来，中国3亿人上冰雪的宏大叙事中，包含着千千万万个少年的逐梦故事。17岁的苏翊鸣最近在网络很火，他不仅在电影《智取威虎山》中饰演了小栓子，还成为了为中国滑雪写下新纪录的单板滑雪大跳台世界杯分站赛冠军。如今，中国冬奥军团的最小年龄已更新至05后，属于中国体坛的00后时代真的来了。还有一位从前的少年，日本滑雪名宿阿布雅斯，面对冬奥24小时的镜头，56岁的阿布雅斯忆起自己的冰雪之缘，依然难掩激动。今年，阿布雅斯将以解说员的身份参与北京冬奥会。そうですね。北京はもう本当夏冬開催ね、すごいと思います。はい。そうですね。まあ札幌もね、マラソンの大会を開催したので、まあ札幌オリンピックではないですけども、東京オリンピックの、マラソンを開催したことによって、夏冬こう経験できた都市として、まあ、北京市と、今後、いろいろな、なんか、オリンピック開催都市として、なんか、交流ができたらいいんじゃないかな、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2月4日、立春、希望北京冬奥会的种子、在更多少年心中埋下。